哎，我是岩壁大雄 Much Bear， 今天要开箱的呢，就是这个武装重咒第五弹的扭蛋。那我们先来开这个粉红色吧。哼，又是这样子的东西一大堆。Oh my god！ 砰砰砰！噔噔，这个其实是我已经事先先组起来的啦。不要看它这样子两个环没什么，它可是有很大的用处的。它可以把扭蛋像这样子。装上去以后就是一个很棒的扭蛋收纳，这样子噔就可以收纳你的扭蛋壳了。它这个可不只有这样子的功能哦，它还有可以跟这一颗联动的功能。不过呢，我们要来把第三个轮子给组起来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东西呢是什么样的东西吧。它其实它的组装很简单啊，它的组装非常的简单。它就是这样倒出来一大堆积木块，两组的积木块，然后它倒出来积木块呢，就是像这样，一边是有插销的，然后一边是没有插销的。我们呢就把它插销这样子对准以后这样装。其实你要怎么装都可以啦，如果你买的够多的话，你要随便乱装都可以装。嘿嘿。煮好了，这个饰品是不是潮到出水呢？根本没有。反正我们来煮第三颗吧。噔噔，这一组呢，它有钢弹两只，可是我都没有收。这一次主要呢，就是要收这两个东西。那这一颗的话呢，就是这一只了。我们来煮这一只吧。我们来动工吧。哦，煮好啦。这一只它也是可动，跟上个系列介绍的一样，都是超可动的。那为什么会说它跟轮子会有共用呢？因为它是可以让它捉进去的，是不是很炫炮？就为了可以把这种角色放进去呢，就买了。不过没这么简单。噔噔，打开以后呢，将它给稍微丢一下，然后放进扭蛋里面，然后再把上面的这些小机关呢拆掉。然后重点来了。就是把这一颗扭蛋呢，就这样放进去，完美，就等于是有一个防护罩的轮圈啊，这个超棒，超有趣的。当初就看到扭蛋可以整颗塞进去以后，整个心花怒放就买回来了。那这一次主要呢，开箱就是在开箱这个啦，这个好好玩哦。而且如果你多买了几组的话，其实可以乱组乱装，而且还有一个很 fashion 的手环给你戴，一点都不 fashion。那今天的这个武装重咒呢，这个系列呢，我没有看到全部是很可惜啦，不过这个东西我是很推，超推的。对，那就开箱到这边咯。如果喜欢大雄的话，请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以及分享出去。那有什么想跟大雄说的，或者是想跟大雄聊聊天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哦。我都一定会回你的，那我们下次见咯，啵啵。